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丽。雪梨呢，是我们生活中常吃的一种水果。现在春天气候干燥，我们可以多吃一些雪梨。雪梨呢，有滋阴润肺的作用。生姜也是我们厨房中必不可少的调味料，几乎每天都要食用。生姜中含有大量的姜辣素，姜辣素会很好的提高食欲，增强肠胃的消化功能，还可以润肺止渴。今天呢，我们就用雪梨和生姜来做一道养生美食，特别适合这个季节食用。我们先把雪梨放入大一点的碗中，在表面淋少许清水，再撒一些食盐。食盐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用手给它搓匀。雪梨的梨皮营养也是非常的丰富，但是梨皮的口感有一点苦涩。很多朋友在吃梨的时候习惯性的削皮，这样真的是太浪费了。搓匀后呢，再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把梨清洗干净。洗净后给它空水捞出，再把它放入另外一盆清水中，给它多清洗几遍。洗净后给它空水捞出，再把生姜掰成小块，把它放入清水中，加入一勺食盐，把生姜清洗干净。生姜的姜皮我们就不用去掉了，因为生姜的姜皮属于凉性，姜肉属于热性，两者搭配在一起还可以综合一下。清洗不到的地方，我们可以用小刀刮一下。洗净后给它空水捞出，再把它放入另外一盆清水中，给它多清洗几遍。洗净后装入盘中备用。大碗中放入一把枸杞，加入一勺食盐，再加一勺面粉，用手给它搓匀。搓匀后呢，再倒入适量的清水，给它清洗干净。洗净后空水捞出，再把它放入另外一盆清水中，给它多清洗几遍。洗净后空水捞出，把它装入盘中备用。这会儿呢，我们来处理一下雪梨。把雪梨对半切开，再给它分成4份，把梨核去掉。然后给它切成薄片，切得越薄越好。切好之后呢，装入盘中备用。现在我们把生姜切成薄片，切好之后呢，装入雪梨的盘中。锅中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把雪梨和姜片放入锅中，开大火烧开。烧开后加入一把冰糖，用铲子搅拌一下，再转中火炖10分钟左右。时间到，我们的雪梨已经炖得差不多了，我们用铲子戳来试试看，雪梨炖软就可以了。然后放入枸杞，用铲子搅拌均匀，拌匀就可以出锅了。把它盛出来，装入大碗中。一道非常好喝的冰糖雪梨生姜汤就这样做好了。这样做的雪梨汤喝起来清甜可口。现在正是换季的时候，气温时高时低的，家里老人和孩子特别容易感冒咳嗽。里面加了冰糖和枸杞，都有止咳化痰的作用，还可以清肺润肺。这几种食材放到一起煮，营养非常的丰富，而且煮出来的汤汁也是非常的好喝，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。喜欢的朋友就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。
喜欢我的视频就请关注我吧，我是阿丽，谢谢您的支持。